一个单身女人的快乐生活。今天做酸菜冻豆腐粉。酸菜我的最爱，也是东北冬季的家常菜。记得小时候一进腊月，大人们开始忙碌着杀年猪，满院热气腾腾，欢声笑语。那时候的我是最快乐的，青春离去的速度比高速路都快。人同时没有办法同时拥有青春和对青春的感受，所以说什么都不要等，别等到最后你回头看的时候，你对得起任何一个人，就唯独对不起自己。当你的计划里没有别人的时候，你就习惯了孤独了。粘豆包煎的外酥里嫩，香甜软糯。人活一辈子有啥好纠结的？所有的欲望在饥饿面前一文不值。当你什么都经历了以后，就不会那么小心翼翼地活了。什么面子压力都不重要了，一个人安安静静的挺好。就连手机一响都知道是谁打来的电话。很久没发朋友圈了，因为朋友圈里不都是朋友，也不想让别人知道自己过得怎么样。努力的去做自己吧，你对别人再好，也不如对别人有用。这辈子咱们除了爹妈谁都不欠，人生哪有诗和远方？想不开看不透才是硬伤。